今天是4月20号了，昨晚在这个博兴县住的啊，今天马上又要走了。我出发滨州，我大哥我大嫂出发沧州。沧州今天，你大嫂着急了，没准一使劲到家呢。真没准啊！我使劲，我使劲管用吗？我使劲。你儿子说接我来。哎呀，真想家了。那直接可家得了。累呀啊！8小时呢。8小时，下午也到了。啊。正好回家吃晚饭。我买4、5点钟到家也行啊。着急了。哎呀，那就走着看，走着看哈。是啊。哎呀，下回再出来可就不这样喽，咱们也弄个熟味喽。对，这是太麻烦了啊！这个橱柜弄完得老大了啊！这家伙，急了哦，走。哎呀，这刚过来黄河呀，就找个非常好的露营地呀，这里是真大呀，黄河边上，看这个大停车场啊。哎，就挨着那个路边，我就从那个路边那个路过来的。哎呀，对，啊，这个大停车场，这家伙绿树成荫呢，真好啊！哎，那边还有公交车，这你想去那个里边啊，坐公交车就跑了。这家伙真好，公交车就在这个停车场里，这公厕。那边好像应该是有个湖啊，这个湖还挺大。咱们往那边走一走，看一看。这个导览图啊，黄河楼。咱现在是在哪儿呢？在哪个位置呢？咱在哪儿呢？哇，这个真不错哈，挺厉害呀。往里走吧，走。嘿，看这湖。这湖真大呀！哎，它这个塔挺漂亮，这个塔非常壮观呐！啊！哎呀，鸭子在里游泳，这真是个好地方啊！出去逛一逛去，这地方好像买菜应该是很容易啊，前边就有小区啊。肯定有卖菜的。哎呀，这钓鱼的真多呀！这湖水挺好，哇，闻着有海水的味道了呢，太棒了啊！这是个钓鱼宝地呀！哎呀，走了很远呐，找个这家伙芦苇说这是批发市场。这家伙可大了，太大了，挺远。这里是太大了，这什么都有啊。那肠子怎么卖的？50啊。50。特别好吃，批发价格低。那鱼呢？这个鱼16一斤。那回家怎么吃啊？就这么吃？炖一下吃。哦。炖一下好吃，放点醋。那么吃。给我来条鱼吧。炖一下。放点醋炖一下。哦。哎呀，刚搁市场回来，整条黄河大鲤鱼晚上吃吧，今天中午不吃了。这家可不小啊！第一个，它这已经外边裹成浆，完了油炸的，这是，还得给加工啊，晚上得炖一下。这回来啊，这外边我发现呢刮风，完了还有点带这个小毛雨啊。好像一会儿就得下雨，所以说咱也不做了，中午这叫个外卖，又是这骨头，这跟骨头有缘呢。啊，这个，哎呀，土豆炖豆角，
别说啊，挺好。又喝点散酒进去，杏花村，来口。哎呀，这玩意儿这不好啃呐。这昨天吃的羊蝎子，这是猪蝎子呀。这家跟蝎子干上了。其实都没啃干净这块儿，这玩意儿太难啃了。不行，一会儿再啃你，先找个肉多的，先垫吧垫吧。那你这块行啊。这会儿过瘾了啊！这是来口米饭，这还有咸菜，还是韭菜花。哎呀，这来完口韭菜花，这味道瞬间就上去了。它这是什么咸菜？不吃了，就吃这个吧，这个家还过瘾呢。喝一口吧。哎呀，这风越来越大了，完了还这刮那树毛了，还这怎么还？今天肯定要下雨啊！行啊，下雨咋整啊？下雨晚上还能炖大鲤鱼了吗？哎呀，再来一口大蒜啊！哎呀，哎，这小味道，哎呀，你看这个米啊，哎，越往北走，这个米感觉。这就跟东北大米没啥区别一样，越来越顺口了。来口土豆子，哎，再来口韭菜花。这土豆配韭菜花也感觉也不错呀。看这块肉还行啊。要讲这个全是肉啊，这新鲜大蒜呢，就是脆呀，嘎嘣脆呀，这今天一到这个滨州啊，就感觉特别好啊。我上次也往东北走，好像也有滨州的东边穿过去。哎呀，今天一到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停车场啊，太好了。嘿，今天去买菜去嘛，哎，中途又遇见个停车场，哎呀，那个停车场就是那啥呢，没有水啊，就是一个停车场，没有公厕，先暂时在这待着吧，安稳安稳。今天去那个市场买菜呀，得走个好像
像得走个2、3公里呀。远点也行，这家啥都有卖的，关键是。羊肉不少卖羊肉的，那没看见卖牛肉的。什么牛肉、猪肉、熟食，哎呀，还有专门卖熟食的也老多家了，啥都有啊。熟食这个鱼就在熟食那买的，我也不买生肉了，生肉麻烦的。对，明天再去那个市场买点什么呢？也是那个熟食那摊呢。我看他做了一大盆那个肥肉啊，它好像都是猪脖子那块肉，都切成这么大一块一块的啊。那个肉指定能便宜。这也不是便宜，哎呀，我就看着这个挺有食欲。它感觉像是猪脖子那块肉，都是哪块的边角料啥的。肥肉占的多，就那个瘦肉就占个一小点儿。明天买点那个肉尝尝。想买那个猪大肠了，猪大肠还都是细的，没有粗的。喝完酒睡一觉。这两天起的比较早啊，6点多钟就起来了，所以说这感觉的这困呐、迷糊啊，这一口能干掉吗？这酒太有劲儿了。来2口，这小骨头，小味道嘎嘎的呀，就是下饭的。这风，呜呜直响啊！我大哥到哪儿了？到那个黄花了。刚才给我打电话问我这风大不大。我那时候在车里，我没感觉有风啊。我说这块一点风没有啊。哎呀，他说他那风呜呜的，那家伙，他打算在沧州停呢，他可能也不停了，直接干到家去，直接干到廊坊。然后我这一出去一看，咱这风也不小啊。还要下雨啊！明天可就厉害了，明天这家降温了。哎呀，明天又要加衣服啊！这次降温得持续个4天呢，3、4天呢。干一个！哎，这家伙干2手油摸1桶。哎呀，喝点酒是得劲儿啊！睡觉睡香啊！哎，他这个停车场啊，有检查的。今天突然有来检查的，我来的时候吧，哎呀，我就发现这个保安呐，这个在那个厕所上打扫卫生的。完过一会儿，这来了好几个车，哎呀，现在还没走呢。
我来时候吧，他那个门的那个杆儿啊，都在上面支着呢，没下来。我刚才取这个外卖去啊，我一看，这个杆儿可能要开始收费了。哎呀，这我出去的时候怎么收呢？他不能收吧？应该我进来的时候他没有记录啊。出去肯定是没事。哎，这个停车场马上就要开始收费，好像今天应该是头一天。这个蝎子比那个羊蝎子这吃着还困难，这不是那么太过瘾呢。你这玩意儿嘛，你就不能赶饿了吃，饿了吃着着急呀。你就不饿的时候吃，慢慢啃啊还行。再打等你饿的时候，你就。那这真着急啊！干吃不着肉，你说你能不急吗？这家伙筷子都不用了哈！哎呀，吃的挺开心啊，吃的挺美。这喝呀！哎呀！这点米饭，我想把这点汤泡进去，完了把这土豆给它怼碎它。这家伙可厉害，这点肯定厉害。再来个韭菜花，绝了。哎呀，哇，这口肉还行啊，这家够瘾。哎呀，贵，再来一口。哎，晚上争取把这个黄河大鲤鱼做的。一般刮风天吧，这都是晚上，它就风就消了。这也估计到晚上风也得小。这已经半成品了，再整点汤炖吧炖吧，就咔咔就开壳了。整锅开水，直接扔锅里，加点盐，炖吧炖吧就能吃了。哎呀，这小餐吃的没呀？关键它能吃饱啊！这来点韭菜花，哎，喝呀！
这风刮的，这是降温前的，它得有点小征兆啊，不能平白无故的啊，先刮风后下雨，哎，这就降下来了。这家伙太费劲了，这吃点肉太不容易了，太不容易了。喝吧，来吧，2口拿下。本应该这些就是1口的事儿啊，但是这酒饿呀，度数有点高啊，匀2口。哎，来口肉多的。你这不多呀。哎呀，这纯的是那个猪蝎子那块儿。这个骨头熬汤最好了。哎呀，干的，晚上见啊！黄河大鲤鱼，晚上黄河大鲤鱼，这太大了，1条27。哎呀，得劲儿！